哇，把手包起来。这战斗已经进入白热化阶段了。大战喵星人，来吧，来吧。哎呦！成功的躲过了老白的扑，成功的躲过了他的扑。我是一只手掌抵他4只手。我变成螃蟹了，螃蟹走喽！看，它已经开始摇尾巴了。我现在已经对他的进攻套路了如指掌了。行吧，看到老白叹气了没有？他也累了。